请问17岁，因为那时候我在想说有一个记忆是最好的。41年了，也是台南府城相当有名的一个蒋老师，他是政工干校第一期毕业的，所以他是在政工干校里面学的。早期在农业社会会学画画的人几乎很少，家里面也反对我来学这个东西啊，所以那时候本身有兴趣就走往这一条路了。我的老师呢，他本身当初教剪影的时候是一定要出神入化，也就是说你剪者一定要把你的灵魂灌入在这一张作品上面。最难忘的就是说那一些男女老幼各种不一样的造型脸孔因为他们本身都会动，所以在剪的时候会比较难忘一点。对的，包括黑面皮鹿啊、宠物啊这些等等，只要你可以想得出来，我们都可以跟它剪下来。台湾早期有几十位，那时候是因为没有相机，所以用剪影来做记录人事地物。那些老前辈有一些年龄大了，眼睛也看不到了，现在全国就只有3个在剪。在中国早期他们叫穿花，就是按部就班按照格式，但是这个人像剪影都是一个会动的东西，你要在几秒钟把动的那些姿态掌握好，在3分钟内快速的完成。商业是属于穿花那一类型的，我们人像剪影是纯艺术的。我们在剪影就是用这一把剪刀我们这个一只只有25块、30块而已。这个是习惯问题啦，因为手刚刚好，不一定是剪久了跟我们这个就脱离一样。我们只是说这个在剪一般我们要训练到3分钟以内，因为很多游客呢他没有办法做得很久。固定都是在总爷台南市的各景点啦还有一些像社区啊、活动中心啊邀请，或是一般的开幕，甚至连结婚他们都会邀请。没有人跟我学，因为我们学这个本身不是说你想学就可以马上可以学得好，本身要具备有素描的根基，而且又要在很快的时间跟它完成。本身除非他是相当有兴趣的不然一般年轻人对这一种传统技艺都比较不会去来学这个东西啦。目前呢以台南市来讲，这个可以说是最原始最古老的一个环境，你在外面看不到的景色我们总爷这边都可以看得到，对总爷有一份很深的一个情谊啦。这个还是要文化单位啦有一些他们的意愿是针对陶艺啦或是庙宇啦等等啦但是对这一块人像剪影，因为很少人会这一项技艺，所以可能也忽略掉这一块啦比较不会去重视啦我希望说很多游客呢既然进来到总爷艺文中心呢，最好能够来体验一下人像剪影，因为这个已经快失传的一个技艺，在全国就只有3个人而已，有时候你要找他剪也找不到人。